寻常的走访，却收到一条不寻常的线索。当年杀害他父亲的那个凶手，现在又出现了。尘封37年的悬案再次进入人们的视线，然而翻查案卷却出现离奇情况。这两个名字也对不上，相当于是被害人和嫌疑人的名字都对不上。对不上。退休老警察重返当年现场，能否再现真相？敬请收看传奇故事，悬案中的姓名之谜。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主播金飞，牛奶加花生大力扛小饿，一路牛奶花生邀您收看传奇故事。一般来讲啊，在一个案子当中，尤其是刑事案件，要确定一个人的罪证啊，必须得有足够的证据，证人证言或者是物证，总之吧，证据链必须得完整才能够定罪。但是今天的这个案子啊，有些奇特，别说人证物证了，那是样样都没有。更让人匪夷所思的是，就连被害人以及嫌疑人的姓名和身份都是个谜。哎，大家肯定会很惊讶，不会吧？嫌疑人搞不清楚也就算了，怎么会连被害人的身份都搞不清楚啊？还有这么特殊的案子？哎，这其中就大有蹊跷了。这里是云南芒市的遮放镇，我们国家的一个边陲小镇，人口只有33000人，是个少数民族的聚居地，傣族、景颇族、德昂族等，哎，占镇上的人口的80%。遮放在这个傣语当中啊，就是紫气东来的意思，是个山清水秀、环境优美的地方。事情就是发生在这个美丽的小镇，一切都得从一个寻常的走访开始。是这样的，因为是边境地区，遮放镇呢有着2.3公里的边境线，221平方公里的边境治安管控任务。所以呢，对遮放边境派出所来讲，他们平日里有一项很重要的工作，就是走访，经常到群众家里去走一走，看看有什么情况。这天呢，当他们来到一个当地一户人家的时候，对方向他们反映了一个特殊的线索。他家做群众工作的时候，说是当年杀害他父亲的那个凶手，现在又出现了。什么意思啊？听起来好像是有重大案情啊，得好好了解了解。提供线索的就是他们小金姐弟俩，事情呢就是事关他们的父亲的。说起这件事呢，姐弟俩非常的忧伤。小金的父亲呢叫金三宝，不过呢，小金说从小到大他从来没有见过自己的父亲。我问我妈的嘛，人家都个个都有父亲，我都没有。小金说，后来从母亲的口中呢，他得知了一个让他惊讶的消息。原来他的父亲呢，在他还没有出生的时候就出了命案，据说呢是被同村的另外一个人给打死了。是谁发现你爸爸倒在田里的？哦，我在这商店收拾施工和看水田，和叫我爸爸倒谷子。都跑上来，在这有人是天把的嘛，天上。那犯案的是谁呢？原因又是什么呢？小金姐姐说呀，当年她也只有12岁，具体什么情况啊，她也不清楚，只是后来从家人的口中才得知了对方的身份。叫什么名字？你晓得？刀过吞。刀过吞。哎，据小金姐弟说，这个刀过吞呢，在案发当天就跑路了，听说是逃去了缅甸。遮放离缅甸很近，也就是翻一座山的距离。而且第二年，刀过吞的妻子和孩子也都偷偷的去了缅甸，之后这一家人就再也没消息了。随着刀过吞的消失，这个案子就成了一个谜。当年呢，警方也锁定了他，但是村子里头并没有人真正看到他们发生冲突，而且没有抓到人，罪名无法真正落实，疑问也就一直深埋在小金一家人的心里。本来呢，他们以为这个谜题会一辈子都无法解开，但是就在不久前，他们突然听说了一个消息，当年逃跑的那个刀过吞，包括他的家人都回来了，就住在隔壁村的老丈人家。姐弟俩的这个内心再次翻腾了起来。我心里想法就是，该承担什么责任，按归家责任呢、我们要照顾他们。想跟他说什么呢？来跟我们呢说，对不起，
就希望他道歉。希望他道歉，我们好好的，没有那个仇恨。非常能够理解小金他们的心情。你想啊，当年出事的时候，小金的姐姐只有12岁，小金还没出生，是个遗腹子，父亲遇害了，家里的顶梁柱这就倒了，可想而知这些年他们的生活那是相当不容易的。所以当听说加害父亲的凶手回来了，他们当然没办法坐视不理，他们想搞清楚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这才导致了父亲的死亡。于是呢，就把这个情况反映给了警察，了解到了这个线索，警方也十分重视。亡人案件那是大案，如果小金说的是真的，就不能不管呢。回去之后，他们就查起了档案，根据小金此时的年龄，36岁，警方推算了一下，案件呢应该是发生在1983年或者是1984年间。别说这一查呀，还真就查到有那么个案子。这里有一个故意伤害啊，遵奉盲礼，盲礼，李团结，哎，好像就在这个地方。更让警察惊喜的是，从案发的情况来看，那个时间段符合条件的就只有一起亡人刑事案件。发黄的卷宗记载，那是1983年8月18号，有村民报警。本村的一名村民死在了自家的稻田里，警方出警进行了现场取证和走访，发现同村的另外一个村民呢不见了，而在现场，这个人的这个农具和死者的农具是摆放在一起的，还有一把带血的断锄头，当时警方就锁定了那个不见了的村民，认为他很有可能就是嫌疑对象。说这个嫌疑人用这个锄头，但是这个锄头把击打，钝器击打到那个被害者的后脑勺，致死。说这个嫌疑人就逃窜。从案件详情来看呢，这些都和小金反映的他父亲的那个案子非常吻合。那么这起封存已久的悬案，是不是就是小金父亲被害的案件呢？这还不能确定。警察呢开始也非常激动，以为找到案卷。可是他们在仔细一看，继续核实了各种细节的时候，他们刚刚激动的心又放下来了，而且忍不住眉头皱起来了。只有一起，当时啊，对不上。怎么会对不上呢？什么东西对不上啊？哎，刚才不是说了吗？时间、地点，包括案件详情，都对得好好的呀。哎，这就是这起案件最稀奇的地方了。的确，警方发现这起案件的其他情况都和小金父亲被害案非常相似，但唯独有一样，嫌疑人和被害人的名字对不上。还记得小金姐弟说过，他们的父亲，也就是当年的遇害人，名字叫金三宝，而嫌疑人的名字叫刀过吞。可是警方查看这个案子的案卷，嫌疑人和被害人的名字和他们说的都不一样。金三宝，金三宝，郭月彤，郭月彤和那个报案的人，和说的那个嫌疑人的名字也对不上。嫌疑人是当时是叫郭月彤，这个嫌疑人叫刀过吞，刀过吞，这两个名字也对不上，相当于是被害人和嫌疑人的名字都对不上，对不上。没错，案件当中记载，1983年的这个案件当中，被害人的名字是叫波叶耿过，而不是金三宝，而嫌疑人的名字呢是叫波叶团，也不叫什么刀过吞。怎么会这样呢？两个人的名字都对不上，难道是搞错了吗？不是这个案子吗？可是之前也讲了，那段时间只有这一起亡人的案件，那难道是当时的警察搞错了名字？哎，应该不至于，这么重要的信息不可能搞错，而且这四个名字差别这么大。可是小金这边也表示，他不可能搞错自己父亲的名字，他父亲就叫金三宝，不叫什么波叶根过。怎么来了两个姓波的人呢？警察也是一头的雾水。可是问题还不止这一个，除了名字对不上号，警方发现这案子还有个更严重的问题，主要的物证不在了，这个确实是很被动的一个点。
按照当年卷宗的记录，这个案子的凶器是一把断了的锄头，而确定嫌疑人和被害人同时在场的证据是现场摆放在一起的两把砍刀。可是随后呢，刑警们翻遍了物证室，这几个重要的物证啊，竟然没有找到。确实是很难的，因为我们物证室这块也是搬了四次了，还是几次了，基本上一些物证如果是没有在的话就很难找到了。当时也是发动了刑侦的全体的民警去找了一下，都没找到这个物证。这下就棘手了呀，一方面两个当事人的名字完全对不上号，这就让案情更加的扑朔迷离。一方面吧，这么重要的物证丢了，就算找到了嫌疑人也很难认定他的罪名啊。从疑罪从无这个概念来讲，我们不能轻易的去把这个人去给他抓回来审讯啊之类的，肯定要把相关证据找明确了，有指向了再去做。如果这么贸然的去把那人抓回来，最后发现不是警方要找的人，或者确实没有证据指向他，反而会坏事儿，怎么办呢？当时呢，警方也跟当地的检察机关商量了，检察机关觉得虽然物证丢了，当年这个案子留下了很多的案卷记录以及案发现场的照片，如果能够对这些证据进一步的进行核实和补充的话，那对破案也是有利的。警察呢，立刻就兵分两路，一路呢再去查这两个当事人的身份，当年那个案卷里的波叶团和波叶文过到底是谁，另一路就去找当年办案的老警察，看看从他们的口中能不能找到更多的线索。他们首先找到了一个人，就是这位，他叫周铁生，是当时刑警队的大队长。那个时候，那么他对这个案子还有没有印象呢？值得庆幸的是，虽然因为疾病老队长的记忆力丧失了很多，但是提起这个案子，老队长居然还记得，而且印象深刻。因为据说当时只差那么一点点，那嫌疑人就跑不掉了。通过调查呢，就说是收点了，收点了，但他最后一刀其实挂不进去了，也不在了。不过据老队长回忆，当年他们之所以可以锁定嫌疑人，主要是凭借现场的物证以及当时法医出具的死亡原因鉴定，两者相互吻合。说到这个呢，老队长就不得不提到那位法医了，他姓卢，据说呢是那会儿队里头最年轻的法医。这个卷宗里的所有照片、死亡原因鉴定以及现场勘查图都是这个人完成的，他对当年的案情最清楚不过了。说走就走，老队长依然是那种雷厉风行的作风，立刻就带上年轻的同事们去找那名法医了。老杜，在家门口正好遇上了开车回家的卢法医。你好，卢医生，我是消防。来说呢，我是讲今天是一个83年的，和老队长一样，虽然已经退休了，可是卢法医对办案也是依然有热情的。一打开这本厚厚的卷宗，看到那些37年前自个儿拍的照片、亲手绘制的尸检报告等等有关这个案子的所有细节，你记忆就像打开了的水龙头开关，一下就涌上来了。全部被血进食，进食了。嗯，然后他左耳后这个伤，3.5厘米处的这个枕骨，隆，那，估计看到这儿呢，可能大家也挺惊讶的。是的，因为当年的办案条件很有限，照相机呢都只能拍黑白照片，像素还不高，所以警方以及法医工作都只能采用一些非常原始的办法。现场勘验图以及死者的尸检报告都是靠卢法医一点一点画出来的，但是他画得非常详细，包括受伤的位置、形状都做了非常细致的描绘。卢法医记得很清楚，他就是根据死者的伤口形状来判断，这个人应该是被锄头打击而死亡的。之后为了还原现场和当年的记录，卢法医还带着年轻的同事们又来到了当时命案发生的地方，而根据当时现场的脚印和痕迹，他也判断出那里一定发生过打斗。看这个照片呢，有一些的印象，特别是
他这个山形比得像啊，跟照片跟37年前照片，山形都变不了。嗯，啊，最后打击的是还是在那个电影，可是人家差不多。他殖民的那一撮头打了一次，那一撮头下根本跑不起来。事情调查到这儿，调查组的警察呢心里终于有些底了。虽然缺乏直接的物证，但是卢法医的记忆以及当年他们做的记录那是非常的详实而准确的，对案件的判定也是极有力的证据。但是还是那个问题，这个案子的情况是核实准确了，可是人对不上啊。为什么当年出事的明明是金三宝和刀过吞，案卷里却写的是波叶根过和波叶团呢？这四个名字之间到底有什么玄机呢？他们真的是同一个案子吗？牛奶加花生，大力扛小饿，一路牛奶花生，邀您继续收看传奇故事。刚才我们说到，在当年的这个办案警察和法医的帮助之下，当年的这个案情啊都核实清楚了。现在呢，疑问就是名字。那为什么案卷当中嫌疑人和被害人的名字和警方了解到的完全不一样呢？这真的是同一个案子吗？为此呢，警方专门走访了村里的老人和两家的亲戚，结果发现了一个相当意外的情况，终于破解了这其中的秘密。原来啊，这里头大有文章，谜底呢是有关傣族的一个传统习俗。我们这边傣族了嘛，他的结婚之前用的是一个名字，他的大的这个孩子出生了以后啊，他的姓名也就会跟着这个孩子一起走。什么意思啊？哎，也就是说，这个傣族男子结婚之后，在第一个孩子出生的时候成为父亲的这名男子，原来的名字就不再使用了，而是要跟孩子的名字重新组合成一个新名字。比如案件当中的被害人金三宝，他的第一个孩子叫金叶根过，那么孩子出生之后，金三宝呢就不再叫金三宝了，而是改叫波叶根过。而这个波字呢，在傣语当中就是父亲的意思。那么同理，嫌疑人的孩子呢应该是叫刀叶团，他呢就由刀过吞变成了波叶团。之后他们在生活当中就使用这个新名字，原来的那个户籍登记的名字就再也不提了，导致警方案卷里写的也就是后来这个名字。居然是这样，所以呢，波叶根过就是金三宝，波叶团就是刀过吞。哎，的确是一个很特别的习俗。不过近些年呢，这个习俗也发生了改变，现在很多傣族的年轻人呢也不这么干了，所以呢都不知道这个情况。包括小金，他报案的时候用的是父亲户籍上登记的名字，于是这就产生了名字不对的疑问。他们傣族年轻人也不太知道这么个习俗。好吧，谜团终于解开了，那现在还等什么呢？既然身份都确定了，抓人吧。警方也觉得时机已经成熟了，抓捕行动就在这天夜里开始。在刀过吞的岳父家果然就找到了他。刀过吞哥，是吧？这样子个事方式关机看房子是吧？我们依法查房子到方式关机接受询问。你反应如何？抓捕很顺利，面对警方的到来，刀过吞是什么反应呢？当时把他人叫起来，名字身份已确定，他一看见我们，当时一问他知不知道我们来找你做什么，感觉这个人已经心理防线就突破了，当时就是现场的他就说了。刀过吞在现场就交代了，这让警方一下子就松了口气，悬了37年的案子终于告破了。那么接下来就是回答小金的这个问题的时候了，他和小金的父亲有什么矛盾呢？而且这时候警方还了解到一个情况，原来这个金三宝和刀过吞呢还不是普通的同村村民的关系，按辈分刀过吞得喊金三宝一句大爹。到底有什么过节要害人性命？回忆起37年前的命案，刀过吞也是一脸的后悔。刀过吞说呢，说起来都是小事儿，当年他之所以和金三宝在田里发生争执，那是因为金三宝截了他们家灌溉的水。我说为什么不供应给我？我只是叫他们打爹呢，是亲戚呢，真是
他说墩子我有肚子你我不鼓给你放你怎么办，两股超可超来嘛，发后来嘛。刀骨村说就是因为这个双方就吵起来了。那金三宝为什么要无故截他的水呢？哎，据说那是因为在案发的前一天，刀骨村家的牛把金三宝家的牛啊给顶伤了。这个事情嘛，就是牛打打架，打架嘛就全部怎么这个有打打架嘛有出矛盾，有矛盾有一来一种就是出现这种问题。不过刀骨村说起初不是他先动的手，是金三宝先失控的。他们有个把把刀我来看哦，我说大爹不要了了，我不想打你。当年的刀骨村比金三宝年轻，互相殴打的过程当中他就失手了。刀骨村说事发之后他也很后悔，他特意把自个儿的刀和死者的刀放在一起，就是想告诉大家人是他打死的，可是他还是很害怕，翻过山就跑到缅甸去了。但是在缅甸呢，他们生活的并不好，没有国籍更没有土地，他一家人只能靠给别人家种地为生。而随着时间的流逝，当年的他嘛只有30岁，37年过后刀骨村已经67岁了。人老了，他越来越思乡心切，即使要面对法律的惩处，他也不想再逃了。去年为什么决定回来了呢？是我算上算来，我们是老是老了，我们有看着电视犯了错误，到哪里国家嘛都回来自首。所以当警察到来的时候，刀骨村也坦然承认了自个儿的罪行。事后他就因为涉嫌故意伤害罪被人民检察院批准逮捕。不过审讯期间，刀骨村和他的家人向被害人家属表达了歉意，并且进行了赔偿，获得了被害人家属的谅解。事情到这儿算是结局圆满，小金他们一家终于得到了宽慰。不过调查组的警察们觉得呀，他们能这么快速地破获这起案子，还是得感谢老警察们的帮助。可是当他们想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给卢法医和周队长的时候，却得知了一个惊讶的消息。当年卢法医以及其他警察那么认真的案卷记录，37年后这个案子的调查会是非常困难的。所以技术发展是一方面，办案更重要的还是要靠人，做事是否用心是决定一件事能否成功的关键。而不仅是警察，这种认真负责的职业精神也值得我们每个人去学习和传承。牛奶加花生，大力扛小饿，银鹭牛奶花生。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楚安的故事。如果在您身边有什么新闻发生的话，欢迎您通过屏幕上的联络方式告诉给我们，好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分享。好，各位观众，再见。